你有沒有發現，人類為了爭奪石油，發動過戰爭，控制過航道，甚至重塑了整個世界格局？但現在，我告訴你，一場新的能源競爭可能已經悄悄開始了。而這一次，目標不在地球，而在月球。2026年5月4日，美國宇航局發布了一篇文章，名字看起來很普通 ，NASA 推動月球資源搜索技術的发展。可文章裡 ，NASA 再次提到了一個特殊名字氦三。很多人第一次聽到這個詞的時候會覺得陌生，但在一些科學家眼裡，它可能是未來改變整個人類能源體系的關鍵資源。甚至有人認為它的重要性不亞於20世紀的石油。問題來了，一個小小的氦三為什麼能讓全球重新開始搶月球？而中美近年來不斷加速的登月計劃背後，會不會也藏着能源競爭的影子？今天我們就聊聊這個可能改變未來文明格局的東西——氦三。首先，氦三到底是什麼？簡單來說，它是一種非常特殊的氦同位素。普通氦原子，原子核裡一般有2個质子、2個中子，但氦三不一樣，它只有2個質子和1個中子。別小看少了這1個中子，它讓氦三擁有了完全不同的物理特性。而它最出名的地方就是核聚變。現在人類使用的大部分能源，本質上其實都很低級。煤炭、石油、天然气，包括汽油發動機、火力發電，甚至很多電池，本質上都只是化學反應，釋放的是電子層面的能量。但核聚變不同，它直接動用原子核，能量密度會瞬間提升到另一個維度。舉個簡單例子，太陽為什麼能持續燃燒幾十億年？因為太陽內部本質上就是一個巨大的核聚變反應堆，氢原子不斷融合成氦。在這個過程中會釋放出極其恐怖的能量。人類現在做的事情其實很瘋狂，我們想把太陽搬到地球上，這就是可控核聚變。注意，是可控，因為氢彈本身也是核聚變，但那是瞬間失控爆發。真正困難的是，你怎麼讓上億度高溫的等离子體穩定地待在那裡，不爆炸，還能持續輸出能量。這難度相當於你想把一顆小太陽關進籠子裡，而且還得讓它穩定工作。為了做到這件事兒，人類已經研究了幾十年，因為一旦成功，意義太大了。理論上，核聚變燃料釋放的能量遠遠超過煤炭和石油，而且碳排放極低。如果未來聚變真正成熟，人類能源結構可能會徹底改寫。很多人不知道，全球現在其實已經進入了聚變競賽時代。美國、中國、歐洲、日本、韓國都在瘋狂投入。法國正在建設全球最大的國際熱核聚變實驗堆 ITER， 這是一個集合多個國家力量的超級工程，目標很明確，驗證人類能不能真正實現穩定聚變發電。中國這幾年進展也非常快，中國科學院的東方超環 EAST 裝置多次刷新高溫等離子體運行記錄，有些實驗持續時間已經達到上千秒級別。別小看這個數字，聚變反應最難的不只是點燃，而是持續，你能穩定維持多久，決定了未來有沒有商業化可能。而美国那邊，2022年還出現了一個轟動全球的突破，美國國家点火裝置 NIF 首次實現淨能量增益。什麼意思？簡單說，實驗中聚變釋放出的能量第一次超過了激光輸入的能量。雖然整個系統算總賬，還遠遠談不上真正發電，但這依然被很多科學家視為歷史性節點。因為它證明了一件事兒，聚變不再只是理論幻想，人類可能真的正在接近掌握太陽。但問題又來了，既然現在已經能研究聚變了，那氦三為什麼又突然變重要了？因為目前主流聚变路線大多使用刀穿聚变，也就是氢的2種同位素。它的優點是相對容易實現，但缺點也很明顯，聚变過程中會產生大量高能中子。這些中子會不斷轟擊反應堆材料，導致設備老化、輻射增加、維護成本暴漲。而氦三被很多人看作另一條更理想的路線，因為理論上氦三聚變產生的中子更少、更清潔，輻射問題也會小很多。甚至有人把它稱為終極聚變燃料。當然，這裡必須強調一點，氦三聚變目前仍然非常遙遠，它的技術難度甚至比現在主流聚變路線還高。現在的人類還遠遠沒到能穩定使用氦三聚變的階段。
但問題在於，一旦未來某一天技術突破了，那誰手裡掌握氦三資源，誰可能就會佔據巨大優勢。而真正讓人震驚的是，地球上的氦三非常稀少，稀少到什麼程度？全球天然儲量極低，每年通過核武器維護體系、核反應堆等渠道獲得的量，幾乎都按克算。為什麼地球上這麼少？因為地球有大氣層，還有全球磁場。太陽風中的大量帶電粒子很難直接抵達地表，包括氦三，大部分都會被磁場偏轉。但月球不一樣，月球沒有像地球這樣強大的全球磁場，也沒有稠密大氣層。過去幾十億年裡，太陽風不斷直接轟擊月球表面，大量氦三就這樣一點點沉積在月壤裡。你可以理解成，月球像一塊長期暴露在宇宙中的海綿，不斷吸收來自太陽的粒子，久而久之，氦三就積累下來了。部分研究估計，月球表面可能存在數十萬噸級的氦三資源。當然，這裡面真正能不能經濟開採，目前爭議依然很大，因為氦三在月壤中的濃度其實並不高，想提取需要處理大量月壤，而且月球開採本身就是超級工程。但重點不在於今天能不能挖，而在於未來有沒有戰略價值。這也是為什麼全球突然重新開始重視月球。很多人以為登月只是科學探索，其實到了今天，月球已經越來越像未來戰略前哨。美國正在推進阿爾忒彌斯計劃，目標不僅是重返月球，還包括建立長期駐留能力，甚至建設月球軌道空間站 Gateway。中國這邊則正在推進國際月球科研站計劃。嫦娥工程這些年也在不斷突破，月背採樣、月壤分析、深空通信，節奏非常快。表面上看這是科技競賽，但更深層其實也是未來太空資源布局。因為所有國家都明白一個道理，真正的戰略競爭往往發生在技術成熟之前。就像19世紀沒人知道石油會改變世界，但提前布局的人最後改變了全球格局。氦三現在其實也有點這種味道。當然，我們也必須冷靜一點。現在網上很多關於氦三的內容容易過度神話，現實情況是，人類距離真正實現商業化巨變依然還有大量難題，而氦三巨變更是難上加難。首先，你得先真正解決可控核聚變，其次，你還得解決氦三燃料循環問題，然後還有月球開採、運輸、提純、成本、基礎設施建設，每一樣都可能是幾十年的工程。甚至有科學家認為，月球氦三未來真正的價值未必一定是能源本身，它更可能成為推動人類建立月球工業體系的理由。因為一旦人類開始長期開發月球，整個文明結構都會改變，資源獲取方式會改變，能源體系會改變，甚至國際秩序都會變化。過去的人類文明是圍繞海洋建立的，後來是圍繞石油建立的，而未來會不會變成圍繞太空資源建立？沒人知道。但有一點越來越明顯，月球已經不再只是夜空中的那個白色圓盤，它正在變成大國競爭的新戰場，而氦三或許只是一個開始。也許很多年後，人類回頭看21世紀，會發現真正改變文明走向的不只是 AI， 也不只是互聯網，而是人類第一次把能源競爭從地球帶到了另一個天體。如果未來月球真的成為能源基地，你覺得人類會進入一個近乎無限能源的新時代，還是會開啟另一場更龐大的資源戰爭？歡迎在評論區聊聊。這裡是宇宙之思，宇宙很大，人類很小，但是探索星辰大海，我們從未停步。